别跟我俩这样，彼此尊重一下 ，respect， 行吗 ？respect， 彼此尊重一下，不要就是一天一上来就是这样似的。你就这么对我说，对不对？咱俩今天就不用干别的了，就搁这吵架是不？我都跟大家说了，我说邪恶银渐层终将不再邪恶。啊，老妹儿姨们快吃啊，老妹儿姨们啊，老妹儿姨们快吃啊20号可以拍了啊！还给我俩酱不？这孩子还给我俩酱不？跟我咋的？就跟我这关系能咋样？来，顶，贴，贴，贴，哎，不给。哎，你可真欠儿啊！刚才我跟你俩那样没？我跟你俩献媚没？你给我面子了？让你尝尝那种不给面子的滋味儿。